我要讲一下男生跟女生的差别。我不知道，我来写一下好了。我觉得我用讲的哈，你们好像是不是都听不懂啊？然后听不懂，我来好，刚刚想要跑的现在可以先离开了，没关系。刚那个段落已经讲完，我现在继续下一个段落。好，好，我要讲一下高潮这个东西。哎，我今天我想要用别的颜色的笔试试看。好，男生，这样颜色看得到吗？好，男生的高潮就是男生的射精。好了，我讲射精，男生的射精，我讲射精哦。这个射精是高潮的一种的射精，我写高潮之一好了，免得就又一堆人问题。男生的高潮射精的一种，它有步骤的。第一个呢，它会先有兴奋期，兴奋，你要够兴奋才会硬嘛，那要够兴奋才会射得远嘛。那我之前跟你们讲，对不对？然后再就是高原期，高原期就是你兴奋到一个程度的时候，你会一直维持在某个程度、某个程度、某个程度，然后再射出去，然后那个程度叫高原期。高原就是这个地方叫高原期。好，再来就叫高潮。第三个就是高潮，兴奋高原期，然后再来到超过之后，就是这个就是高潮了。好，这个高潮，这个一，这是二。这个是三，好，高潮，这样 OK 哈。好，那高潮，然后再来呢？高潮完之后，我高潮画个小波动，好，好，高潮，然后再来就会有个消退期，这个是四，第四个叫消退期，消退期，好，再来会有第五个。叫做不反应期，这第五个。所以这个过程是男生，这个过程是男生的射精过程。我再复习一次哦，听好。男生的射精，这个射精不是说什么被之前讲到被电打了，是一个兴奋的状态，你会获得高潮之一的射精的表现。你会先有兴奋期，然后高原期，高原到一个程度之后射了之后会有消退期，消退期之后就会有个不反应期。那这个消退期到不反应期，这个可能就是所谓的圣人模式。那这个不反应期呢，五分钟，最短五分钟，最短每个人不一样，五分钟到两到三天不等。有些人射完之后五分钟他就可以再受到刺激就可以再射，但有些人射完之后，他可能两到三天之后，他才会有办法再射，这个都是正常的，每一个人不一样，不要再用这个时间去评论谁比较厉害，谁比较不厉害，这都没有答案，这只是在告诉你一个射精的过程。好，女生来了，我要用绿色的，这个位置好挤哦。好，算放这边。好，那女生呢？那基本上他这个一次，我先讲完这个好了。男生这个呢，一次就是射精这个大概是0.8秒，0.8到1秒啦，就是射精一次，然后他会维持5秒钟。就是你一旦兴奋之后，你射了之后，大概会维持3到5秒钟，每个人都不一定。好，这样，那女生呢？女生并没有，女生。没有这些东西，女生没有什么兴奋期、高原期、高潮期跟消退期，重点是女生没有这个东西。女生没有消退期跟不反应期，她只要第二次她的性刺激足够的话，她就有办法再高潮。所以你看哦，男生的高潮是这样过去，然后上来下来嘛。女生的高潮是可以这样子，然后继续上去，或者是这样一直维持的，不一定，反正就看你的性刺激程度怎么样，每个女生不一定。那当然，如果那个女生一高潮完之后很累，因为我之前有讲过的，当我们高潮完之后会分泌一些荷尔蒙，那荷尔蒙会让我们很累。那累的时候，女生很累的时候，请你不要把人家挖醒，说，哎，不是说女生可以连续高潮，你赶快起来再高潮，你有事吗？人家就跟你说她想累了，她不想做，就不要再把她挖起来。你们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吗？
他可以不代表他一定要跟你做这样的事情。那所以说他累了，他现在跟你说他不想再高潮第二次的时候，你就不要再强迫人家。那我只是告诉你说女生是可以连续高潮的。好，那女生可以 连续高潮 的次数，就数据上面显示是可以到20到30次一次的性行为、性过程、性交过程当中，它可以20到30次那么多次这样。好，那就有另外一个研究去做那个在男女达到高潮的时候去用 MRI 核磁共振去看他们大脑的反应。那这个高潮呢，高潮对男人来说，他当他射精的那一瞬间，他的大脑反应是一瞬间而已，但是对女人来说，他达到高潮的那一瞬间，他的大脑反应是弥漫整个大脑。所以女人在高潮的时候，她的那个时间是维持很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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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段时间，甚至用什么颜色好？好，女人在兴奋期这个时间，男生这个时间可能大概7分钟就可以射了嘛，3到7分钟，女生这个时间可能要10到20分钟。那到这边她获得高潮的时候，她高潮可以很久很久很久，甚至在这高潮之后，比如说好，你摸了，你让她阴蒂高潮，阴蒂高潮之后，你趁这个时候你再阴茎放进去。它会有另外一种感觉，像我们今天放的那个影片据点嘛，它阴蒂高潮之后，你阴茎放进去或手指放进去，它甚至可以延续这个高潮感，继续获得另外一种不同感受的高潮。这高潮是可以连续的。好，那它也许可以这样子下来休息一下，它休息完之后，只要你下一次的性刺激足够的话，它就可以再爬上去。然后有的人可以这样上去，不一定，每一个人都不一定，端看你的技术跟你的用心的程度。不要常常看到说我讲用心就觉得好像很抽象，真的不是。女人要高潮不是你的那个阴茎多大多粗多怎么样，重点是你有没有用心去感受对方的感受，这个是非，这是就是很真实的事情，只是你们要相信而已。你不相信你的爽，你继续追求你的粗啊，你的大，你的长啊，但是硬倒是真的。还有运动要怎么样持久，就是运动，重训啊，有氧啊，然后要把它转回来了。你不该把女性高潮责任推给男生，我没有推给男生，我现在是在说，啊，这位先生是谁啊 ？What Mark Lee 哦，我没有把女生的高潮推给男生，这个人的逻辑很奇怪，欸。我只是在告诉你说，两个人在互动的时候。难道你要叫女生在你面前自慰，然后你自慰你的，她自慰她的，那这样两个人做爱干什么啊？不是吗？那她帮你口交，她帮你口交的时候你射不出来，那难道不能？难道你不是说女生的技巧不好，所以你射不出来吗？那你不也是把你 的那个高潮推给女生吗？这根本不是什么推给谁，这是互动问题。真的是我不想生气，让人家生气，好烦欸。并没有说把女生的高潮责任推给男生，是说两个人在互动的时候，女生会帮男生，男生会帮女生，这个是两个人想要看到对方开心的前提之下你必须做的付出。那个付出只要是在你的范围之内的付出，你就不会有委屈的感觉。刚刚那位先生，你是不是在家里都受到委屈了才会有这种感觉呢？请你不要这样误解我的意思，我并没有把女生的高潮推给你。如果你觉得女生要高潮你感觉很责任重大到很不舒服的话，那我没有办法，那是你的生活，不关我的事。有点激动，你是第一天来是吗？今天不算有点激动，今天还好而已。